Hello，各位好，今天咱们接着聊。在开始之前呢，先求打赏。我来这里做视频只为赚钱，请大家理解。如果喜欢我的内容，请有条件的兄弟们不吝打赏。如果打赏入口消失了，请私信联系我，我会给您发个赞赏码，让兄弟们见笑了。今天呢，咱们继续来说一下这个以色列对黎巴嫩真主党发动的这次寻呼机袭击。据说这次袭击当中受伤的总人数已经超过了4000人，其中有400到500人处于濒危重伤的状态，正在抢救。在沙特媒体的一个报道中说，有500多名真主党人在寻呼机袭击中失去了眼睛，也就是说这500多名恐怖分子都瞎了。这样看来呢，这次以色列对于真主党的袭击还是挺有震撼作用的。当然了，也在一定程度上表达了几分幽默，因为他们用一种特殊的方式对于恐怖分子进行了嘎腰子、嘎蛋蛋、挖眼睛，以及几乎把所有人的爪子都炸烂。所谓的嘎腰子、嘎蛋蛋，指的就是由于他们把寻呼机放在了腰间或者裤兜里，所以在爆炸的时候就会直接把肾炸烂或者把下体给炸烂。而有的人在听到寻呼机响铃的时候，第一时间把寻呼机拿出来，然后放到眼前去看，所以就把手炸烂了，并且也把眼睛给炸烂了。如果炸得再狠一点呢，就会有碎片通过眼睛直接扎进脑袋里，所以人也就死掉了。除了黎巴嫩真主党成员大量的伤亡之外，还有一些令人特别开心的报道，那就是有19名来自伊朗革命卫队的成员在叙利亚死掉了，据说也是被寻呼机爆炸给炸死的。同时还有150多人受伤，其受伤的方式跟黎巴嫩真主党的成员非常的类似。当然了，最令人开心的消息是，伊朗驻黎巴嫩大使穆杰塔巴阿米尼身上携带的寻呼机也爆炸了，但是没把他炸死，主要是把他那张丑脸以及他那双眼睛给炸了，一只眼睛当场炸烂了，另一只眼睛不知道能不能恢复视力。咱们之所以把这位大使单独拿出来着重说一下，原因就是在2022年伊朗发生了一场针对解放妇女争取人权的运动。在拥护神棍政权的一次集会上，这个阿米尼发表了一个讲话，在讲话中他要求革命卫队的战士们向那些争取人权的反抗者以及所谓的拿了美国钱的试图颠覆伊朗政权的造反分子们开枪，并且还强调尽量的对准这些暴乱分子的眼睛开枪，把他们打瞎。如果逮住了活的，尤其是那些敢于反抗的女人，就挖掉他们的眼睛。从他的话里呢，咱们可以明显感觉到这个人就是伊朗神棍政权当中的一位极其残暴的酷吏。我估计在冥冥之中，他们的上帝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所以就对他进行了惩罚，如他所愿，把他的眼睛给搞瞎了。在他的眼睛被搞瞎之后，伊朗的国内在网络上禁止大家讨论这件事，可是他们没有想到的是，在推特等社交媒体上，有成百上千的人对这位阿米尼大使进行了毫不留情的嘲讽，大家纷纷的上传遮住一只眼睛的图片，分明就是在冲着这位残暴的酷吏表示，活该你瞎了一只眼，这是你的报应。另外呢，除了寻呼机的爆炸，咱们昨天也提到了，真主党成员使用的手机、电脑，甚至汽车内的电子装置以及人脸识别的装置也都陆陆续续的发生了爆炸。每一次爆炸都令恐怖分子感到极为害怕，所以他们纷纷的开始远离所有的电子设备，扔掉了所有的手机、电脑等物品。真不知道以后这些恐怖分子们用什么进行上下级的联系以及命令的传达。对于这次袭击呢，对黎巴嫩的真主党以及一些伊朗人造成的伤害，以色列方面表示这只是刚刚开始，好戏还在后头呢。可见这真的是以色列动的手。现在我想不通的是，这些设备上为什么都安装了爆炸装置？除了我昨天讲到的原因之外，我实在想不出还有其他的原因。可能有些人没有看我昨天的视频，所以今天我把我设想的原因再来说一下，那就是有一些野心家。当然了，这些野心家大概率就是中东恐怖势力背后的老大哥，为了想完完全全的控制中东所有的恐怖势力，所以在为他们提供的各种电子设备当中都安装了监控装置以及爆炸装置。结果这些野心家没有想到的是，他们的这个高端机密竟然被美国和以色列给获取了，并且进行了非常完美的破解。因此中东的恐怖势力，尤其是黎巴嫩的真主党才遭受了如此重大的损失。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现在中东恐怖势力对于为他们提供这些通讯设备以及其他电子产品的人已经恨到了扒皮吃肉喝血的程度了。当然了，他们之间无论怎么恨都无所谓，咱都不关心，咱们更乐见其狗咬狗一堆毛。说到这里呢，我突然间又想到了另一件事，那就是伊朗的革命卫队竟然也有几百人携带了跟黎巴嫩真主党成员一样的通讯设备，甚至包括黎巴嫩的伊朗大使身上都有这种设备。这大概能够说明真主党这个恐怖组织的背后最直接的控制人就是伊朗革命卫队，就是伊朗的那个神棍政权。我想在这种时候我这样说应该没有人会质疑了。同时我还想到了另一件事，那就是哈马斯会不会有这种设备？
与哈马斯经常保持联络的背后的保护伞会不会有这种设备？比如联合国的近东救济工程处。另外，中东所有的恐怖势力背后的保护伞身上会不会有类似的设备？毕竟我们不能低估了那些野心家们的罪恶的程度。我想，如果条件允许的话，他们会想把所有的人都控制起来。说到这里呢，我又有了一个更为大胆的想法。咱们都知道，联合国在很大程度上是中东恐怖势力的保护伞，那里有很多官员都直接或者间接的与中东的恐怖分子有联系，所以他们的身上是不是也有这种类似的电子设备？当然了，有人可能会说这不可能。其实我说这个并不是想要跟你讨论可不可能的问题，以色列只需要用实际行动就可以完美的验证出来，那就是到联合国附近进行一次类似的操作。如果没有，当然是好事，可是如果有的话，他们是不是也活该被炸蛋蛋、炸腰子、炸手、炸眼睛啊？哎，太可惜了，以色列竟然没有这样做。要知道，以色列如果真能这样玩一把的话，那就有好戏看了。至此，我相信中东恐怖势力背后的黑手和野心家们肯定已经坐不住了，尤其那些手上还握有安装了监控装置和爆炸装置这一类电子设备的人。你想想，如果以色列在全球巡回演出这样一出戏码的话，会让多少人直接失去腰子、失去蛋蛋、失去眼睛、失去爪子？祈祷他们这样玩一次吧，收获肯定会不小。好了，今天咱们就聊到这里，有新的话题咱们接着聊。喜欢的话记得关注、评论、点赞、转发，有条件的记得打赏一下。如果不知道怎么打赏就私聊我一下，我会给你发个码。谢谢各位兄弟姐妹，再见。